近日，大 S 产女一直备受关注，已经生育过3胎的妹妹小 S 全程陪同传授经验。日前，在某活动现场，小 S 爆料称，姐姐产后身体不是很好。她透露，她曾以过来人的经验再三提醒她不要感冒，结果她产前还是感冒了，咳嗽得很厉害。现在产后咳嗽带动伤口疼，好在小孩很健康。同时，她也大赞新爸爸汪小菲非常贴心，目前每天亲自在家煲汤，熬制止咳养生的汤给大 S 喝。作为俏江南的掌门人，汪小菲的手艺想必一定是超级棒的。有老公的贴心照顾，大 S 身体想必也会迅速恢复。据悉，汪小菲取得台湾名媛大 S 后，俏江南连锁餐饮集团的名气的确节节高升，在台湾的知名度一下子打开。只是近年俏江南受到并购传闻影响，台湾分店似乎经营不善，但如今喜得千金，新闻铺天盖地，市场或许会有新的转机。了解更多娱乐资讯，请扫描屏幕中的2维码，关注56娱乐官方微博。